在約翰福音中，耶穌反覆強調自己是從起初開始就存在的。他向人們揭示自己的身份，讓世人明白他不是突然出現的先知，而是從創世之初即是萬有的源頭。這樣聽者不得不思考他的真正意義。猶太人對耶穌的質疑讓他感到困惑，他們無法完全接受他的說法。這樣的挑戰不僅存在於當時，今天的人們仍然在思考信仰的真實性。許多人依然對耶穌的真實身份感到困惑。耶穌自信地聲明自己是萬有之首，然而這樣的宣告引發了許多人的不安。在面對這份聲明時，我們不得不問：今天有多少人仍然在抵抗這樣的真理，選擇不去相信或接受它？在當今快速變化的社會，信仰似乎是一個敏感的話題。然而，對於耶穌的真實性和教導的討論卻不曾停歇。接受真理需要勇氣，但這份信仰的力量能夠在我們的生活中產生深遠的變化。透過學習和反思，我們可以更深入地理解耶穌的身份及其對我們生活的影響。這是一段尋找信仰真諦的旅程，值得我們每一位深思和探索，因為其中的價值對我們的生命意義重大。